针灸治疗头痛，一般我们选取呢这个列缺、后溪、中柱呢作为主穴啊，然后呢根据经络辩证，属于阳明经头痛的，我们可以加上呢阿是穴啊、头尾穴和肋对穴；属于少阳经头痛的呢，我们加上阿是穴啊、加上这个足临气穴和外关穴啊；如果是属于这个太阳经头痛的啊，我们可以呢再加上阿是穴、天柱穴和风池穴啊；如果属于厥阴头痛的，也就我们讲肝经的头痛的啊，我们可以加涌泉穴和百会穴啊；如果是外感的头痛呢，我们还可以加上风池、风门啊；如果是外感风寒的，加风池和风门；那么是外感风热的呢，我们可以加合谷、大椎、曲池穴；如果是风寒或者风热加湿的，也就是属于风湿头痛的，我们可以加上三阴交和阴陵泉穴；如果是一种内伤头痛啊，像气血不足的，我们可以加上足三里穴、气海穴、体腧穴；那么属于肾虚的，也就是肾精不足的头痛呢，我们可以加太溪穴、穴谷穴啊；如果是痰浊上扰而出现的头痛呢，我们可以加丰隆穴、足三里穴和中脘穴；如果是淤血引起的头痛呢，我们可以加上呢血海穴和膈腧穴；如果是肝阳上亢引起呢，我们可以加次行间和太冲。